这是我的妈妈，我的妈妈很美丽，很漂亮。妈妈的身材很苗条，妈妈的头发很长。妈妈看上去很开心。妈妈戴着一个帽子，帽子是红色的。妈妈穿着一条连衣裙，连衣裙是蓝色的，裙子上有花朵。妈妈很高，1.74米。这是我很矮。我今年6岁，我扎着双马尾。这个发型很可爱。我也戴了一个帽子，这个帽子和妈妈的一样。我也穿着裙子，这个裙子和妈妈的一样。我和妈妈在沙滩上，我们在奔跑。我和妈妈都很开心。这里还有一片海，海的颜色很蓝，海很大。这里的空气很好，对面还有蓝天和白云。这儿还有一些绿色的叶子。我和妈妈很开心。